明天出发前，明天剪跟今天剪是差不多的意思啊，都是前一天。还是有差一点点，这边比较短。安安，剪刘海，我刚刚在讲，你都没有在听。刚才讲，才刚讲完。谢谢吉米做的带你去流浪。播一下音乐。健喝的饮料，对的。要放什么？嗨，明天就是桃园。Hello， 大家明天会去吗？坐在哪儿？谢谢十一的戳戳你。在我的左手边边边，左手边。大家都坐蛮远的。有两张票，在东区，东区。他是说什么？哪个时段会在那里？嗨嗨，应援，应援舞。会吗？好，应该我没有听说会坏，应该是不会。大家都知道自己在哪去，知道的人知道。天叔也没有，今天有化妆，看起来很素吗？哼。是零一要开球吗？明天就知道了。因为我还不知道是怎么样。可以看到你们进退场。
没有，涂腮红是真的。听说有练英语，我跟你讲那个我真的记不起来。嗯，我大概就只记得了动作的部分。但这个是谁的动作我记不起来。临时抱佛脚，我们是昨天才临时抱佛脚，今天不知道。最好烦躁。最近这么接近，对的，超级之感。我们就练了两个小时吧，练完我就忘记了。他不是难的问题，他是很多，然后又很像，所以记不太起来，是很像，所以会搞混，你知道吗？左边右边。是头还是两只手一起，还是先往前？是不是很像应该不用记口号，可是就是音乐就算了，但是这个真的是很容易没有对到哎、欸。现在是能量话筒，突然送了能量话筒。中午好哟，中午好哟。哎呀呀，早安。我觉得我可能等一下直播完我要再重新剪我的刘海。这边很卡，这边好像还可以再短一点。万圣节没有，万圣节就是应援舞，跟什么？万圣节还是这样，万圣节就是练习跟练习。这一张全身，听说他今天收到了九月生写真。请拿到三个糖果。对，我觉得他的有点普通。跟家长在买，对，通常幼稚园都会叫你一定要有什么装扮。还有一张，还有一张没有出来，全身的还没出来。Hello, 安安莎卡拉卡。
整天都戴着那个南瓜面罩。我说你那个南瓜面罩去年就用过了，不要再拿来用。什么叫全身纸笔还没出来？因为我没有收到全身纸笔的消息。我现在知道两张在哪里了。昨天小晴很嗨，她很嗨，这首好像应援曲，这首蛮适合吧。高飞狗真是厉害，谁去教你们跳应援舞？是那个倪轩。帮你朋友问一下，没有戴过，没有戴过，感觉那个一拉开它就会拉开了嘛。Cool。我们甚至本来好像连本来连护腕都没有打算签，就是只签小卡。我是说姐姐要签护腕是要签在护腕上面吗？他们就说要签在上面吗？你知道的棒球员，我知道的棒球员，你说那个什么应援舞的部分吗？天后晚上感觉很难写字，就是在想要不要签在上面，但如果签在上面就是会有很大的一个在上面。他们就在想要签吗？会不会其实大家不希望它是新的？所以后来就签了。签在棒球上。蛮希望是林代购。郭彦文，所以知道，我知道林立，什么林立的威，林立的力，林立的威力，林立，还有什么？我真的是不记得，我真的是不记得哎。跟婷婷很像，因为只有两个字很好记，有一个叫什么陈晨威，陈晨威也很好记。特别好记，真的，真的是没有办法，超不会记人名的。圣诞 T 吗？我圣诞 T 已经交稿了，除非我有需要更改的地方。不然的话，应该是没有问题。
名字，不会，没有没有，声优的名字也是很难记，对我来说。现在成名也是教了好几年的歌，哪有？这个月可以拿到样品吗？我不知道哎，但是今天十二月的卖嘛，所以应该是十二月的时候会卖一月的。再等一个月就会知道成品，对，再一个月就会知道了，大家。画南瓜吗？我们就是瞎画，瞎画。白色，这次是，这次是白色，目前的。因为是画画，画画时间。就是要多买几件，应该要多买几件吧，大家。想看圣诞老人装的灵异。九九不是，现在比较喜欢白天，拍照才看得到，拍照才看得到，黑天看不到是吗？圣诞生写要当麋鹿吗？麋鹿，麋鹿，麋鹿很难耶。麋鹿长怎样？麋鹿的长怎样？七彩 T， 那也要他的 T 恤是七彩，还是你是说他的底就让他不是七彩？迷路，我们来挑战不看画面画画。
要题目吗？需要题目吗？可以啊。圣诞老人，可以先给我简单一点东西吗？简单一点的东西，不要给我人，不会画人。西瓜，素食君，素食君，素食君，闭着眼睛画。素食君闭着眼睛画。我先找一下那个位置，好不好？哈，素食君。有点丑。秀智君，下一批贴图就做这个，做这个吗？这是考验我画圆的圆的问题。不像蛮难的。Air， 我是 Air。是不是觉得没有意义？这边。有啊，有吧，至少我有对到。画台汽车，汽车，汽车长怎样？汽车。这样子，这样子，这样子，我现在有在对的地方吗？应该是没有。车车，午安。结果发现我不要看，反而画的会比较好。以后都蒙眼画，不行不行。我们认真画，认真画。
圣诞老人，圣诞老人到底长怎么样？瞎话瞎话，错错错，素素，等垃圾车的圣诞老人，为什么他在等垃圾车？他没有在等垃圾车啊。我的网络超烂的耶，现在。晚安。其实我不知道圣诞老人的衣服是穿什么。礼物袋应该要更大一点，礼物袋应该要更大一点，没关系啦，它就这样子。先画那个箱子，这个圣诞老人太瘦了，把他推胖一点，是不是？我要把他推胖一点，用推的把他推胖一点。
那个胖一点吗？这种酷功能就是很像美图秀秀，你就把它推胖一点，它就会变胖。胖一点啊！礼物大概都长什么样子？其实我不太知道。复制贴上，去了哪里？高一点比较好爬窗户。涂颜色，涂颜色。这个真的是很方便，这涂颜色真的是很快。单纯乱画，对，我现在在单纯乱画，没有什么特别的。白烟囱，白烟囱也可以啊。瞎画，就希望生写真也可以这样瞎画，就是乱涂一下。笔触声是真的，是真的声音。有个小姐坐在车里，那张画的好看，你说 Rainbow 那张吗？圣诞明信片让你瞎画，让我瞎画吗？他允许让我瞎画。画圣诞树啊，圣诞树。太大颗了，随便啊。
他觉得可以的话，画圣诞君伴着树，圣诞树。志军办的圣诞树，我可能想一下，我现在脑袋没有画面。树志军办圣诞树要怎么办？一可以当树，画树志军在搬礼物，我办得到吗？应该要在这边吧，这边好像比较对。可以当装饰的部分，你说把树枝君当成装饰。谢谢一封信。软体上是好方便，很方便吧？你感受到了吧？多点色彩，看起来比较缤纷。嗨嗨，现在是瞎看我，瞎看我乱画。
有涂到吗？好像没有涂到。对，大家可以想一下圣诞节大家做什么。吗？有活动吗？这个还觉得比不好用的。画线的时候会觉得不好用，画线的话还没有习惯。有活动吗？我希望有活动啊，不然我圣诞节应该是不知道废的跟什么一样。办椰蛋餐会，今年难得在讲。メリークリスマス。クリスマス。圣诞节快乐！我是先画好，是不是？才刚十一月，大家。可以用。
要放水偶像，画画，学画画，跟我一起画画。哎呦，为难人。谢谢红玫瑰。看完直播再画。你说画什么？你不是刚画完那个漫画？可以等十一月生鞋买完吗？不勉强，不勉强，我开一个玩笑嘛。大家有没有推荐的绘图软体？我一直在想，我是不是应该要买一下。IG story， 好了，画完了，哈哈，我的那个线稿超级之乱，大家不要在意。没有出平板的版本。你那个感觉跟绘图完全不一样。Christmas， 不要提前删除。瞎画的，大家，我是瞎画。看看我前面都画了什么。嘿嘿，iPhone 的 LINE 账号里让你们自己印出来。什么 iPhone 的 LINE 账号？放画图过程，对，就是你开了一个新的，它就从你开始画的那一刻开始记录所有东西。刚刚我画图的时候，大概都是这样子。嘟嘟嘟嘟嘟嘟嘟。看我纠结在那件衣服纠结了多久，那件衣服真的是。
的 app 会有一个 QR code， 发到线段就可以拿去小七印。哦，可能要问一下，嗯，说不定不行。现在会走的，你说这个吗？这个图吗？不然的话，那个 TP 的制服真的是画到死亡哎、欸！可以放线筒。你说那个吗？可是我不是放过了，我记得好像放过哎。产图过程。看一下，我看看我的精选，记得我有上传过，只是我忘记。小的那个。就很小我看一下啊、还有两分多钟，是不是要再压缩，想办法压缩一点。30秒，把它压成30秒，而且再把它压缩成30秒。对，他帮我加速，把两分多加速成30秒以内。30秒不是两个吗？1秒，一个不是15秒吗？魔酒哈亚库，真是网络很差、欸。等他跑，等他跑的过程，我今天获得了太空气球。
几百年没有玩过，这要怎么玩啊？我忘记了，我要死掉了。要怎么玩啊？我已经忘得差不多，是不是先挤到那个？可以啊，这个是啊，这样可以呀、啊。它脱掉就把它粘起来就好了。哦，它好了。对，因为我刚刚真的自己了一点点，我用的一干二净。でもでもの涙。我蛮喜欢的，掉了，我在哪里？没有变，失败。最后破掉了，可恶！不能太贪心，这人不能太贪心。
它粘不起来，它怎么粘不起来？我还要想办法把它这样粘起来，粘起来。胶太少，刚刚那还不够多吗？他只要每次破了，我就会这样强制把它粘起来。这样够多了吧？很脆弱哎、欸，往前一点。啊！午安。好像要放前面一点。被丢到旁边，对对，摔完的现在都在旁边。太白了，所以我找不到那个洞在哪里。随时吹，随时补，对，吹完就补。这超小的。还有两颗，还有两颗，快点做！大家要准备，准备关小声，大家准备关小声，耳机挡，耳机挡注意。
到了。看个一二三，我已经叫你们调小了。为什么他没有办法吹很大颗？肿瘤，这个不行吧？肉厚不均，为何？应该可以吧？这是什么林果的什么王林杰？不行就打爆。那个特效超短，应该不是量的问题吧？就是它确实很难搞。没了，终于有一个是大的，终于有一个是大的，死亡哎！我吹超久，这样，这么难。很漂亮哎，她长得很漂亮，她没有什么皱纹。为了打爆跑，谢谢佩德的香槟。给大家看看这个。看完美，快走到这边，这个是。头的部分，其他都蛮完美的，彩虹色，对啊，泡泡会有彩虹的颜色，你看，它
它泡泡遇到光就会有彩虹的颜色。好不容易吹了大颗的，取你的名字吗？要取什么？泡泡里也是彩色，是啊，它不是吹了很多泡泡吗？那个都是彩色。破了，耶！保鲜膜，吹泡泡大师。对，我发现好像慢慢吹就可以，但是到了一个极限，它就会破掉。漏风。就它边边到了极限，但你也不知道它边边什么时候到极限。呀，可惜了，可惜了，我这里还一颗。拍 MV 的时候，后面拿的是太空泡泡，但是他用的好像是真的泡泡，不是用这个。爆掉了几个，爆掉了蛮多个的。你看我已经用的了。而且它好轻哦，泡泡水那种泡泡，这个很疗愈，它可以拿着。小时候都很喜欢这样，然后压在别人的脸上，把它压在别人的脸上。台北人会做这种事吗？是不是宜兰人的小朋友比较皮？他在别人的脸上，例如同学，对啊，也不知道太空气球的玩法就是。你吹完要把这个压在别人的头上。
会让它黏在别人的脸上这样子。啊，大家都不做这种事情。那可能宜兰的小孩比较凶，比较凶猛。因为这个弄在脸上还是拔得下，是这样玩的吗？对啊，是这样玩的。啊，这是我的童年欸，我的童年就是吹完这个泡泡就是要往人家脸上弄，就是直接弄破就不好玩了，你一定要去找一个人压爆他，压爆他。他在扔牌子跑，不会啊，他就会先比那个大小，比大小，然后看一看，看看，然后差不多了就可以开始把它弄破，这样子。但压爆，压爆会长这样，会粘在我的手机上。泡泡滤镜。你说这样吗？让它这样粘在上面，它现在真的是粘在上面了。它总有一天还是会掉下来，把它打光。很炫欸，这样子，他们被关在泡泡。中文 KTV， 对，我听说已经有了，大家可以去唱。黏着拍抖音，他可以去旁边休息，但他会渐渐的缩小。找太空跑跑，
我要看看刚刚的三十秒。祝你生日快乐！你要生日了吗？生日快乐！今天吗？很容易买，很容易买吗？去哪里会有啊？杂货店应该会有。好的，买球。书局，怀旧的比较好找，对。嘟嘟嘟嘟嘟嘟嘟。来了来了，应该要分开，分开上传，这样子。传统的，对，传统的杂货店什么的，公演曲，看带去有没有人要玩，这样给其他人玩。依然人表示这个已经玩了很久，从小玩到大，会不会有人没有玩过这种东西啊？感觉会有人没有玩过这个。现在小孩从小就玩 iPad， iPad 跟手机 ，IG、FB、传说。他们有玩过圈圈叉叉吗？为什么又是他？啊 ，TikTok， 圈圈叉叉应该还是玩过。上课打发时间，对啊，但我怕大家上课打发时间都是在下面偷偷滑手机这样子。Bingo 啊 ，Bingo 也是。惯系甩没有。玩手机，五子棋，五子棋我玩过，但我忘记了。
五子棋什么三子棋、黑白棋什么的，我都觉得它很像。我今天是不是很卡？我一直在放慢动作哎。有那么点。以前会去河里抓虾，以前我记得有一次宜兰台风天，然后下大雨，然后淹水，然后我家外面有一个斜坡，然后就是从大马路淹水淹到那个斜坡上面，然后就很像游泳池，那个下面你只要走下去斜坡就会变游泳池，它可以到腰吧，那个水淹的超高的。我记得我阿嬷还去抓里面的虾子，因为旁边可能有养虾的那种养鱼的地方，然后他就去外面捞那个虾。我家门前有小河，对对对，他去抓那个虾子跟鱼，好像很好玩，很可怕。你下去也可能就会在那个水里面挖到一些鱼这样子。很可怕，真的有虾、喔，有有有，我都怕走一走可能会被螃蟹夹到的。没有大螃蟹，它就是小小只的那种，小小只的螃蟹。起码可以加菜还不错吧？但因为那个水很脏啊，是那个台风天。很常淹，就我记得就真的只淹了那一次，好可爱哦，钻石哎，大家一定有问号，我现在在喊推特，现在都吐石榴，真的，我记得就那一次淹的特别严重，然后就。大家都，我就不懂大家为什么还要出门，就是他们已经淹水，跟上潮流的推特时间，我都看我的推特都是什么，我推特大概现在都是那个昨天万圣节的推文，还有什么，还有一些宣传的广告，都是去抓虾的吧。他很爱抓虾。AKB 成员的万圣节真的是每个人都会变装哎，我不知道是他们就是可能日本，我感觉日本好像比较有万圣节要变装的习惯，台湾好像还好，就不会特别去准备。因为那个比例很高，
日本人很爱过万圣节，真的，他们都会特别去打扮，但我就没有，我压力没有日本人那么大，可能大家都很期待，所以大家就会扮一下的，但我们可能没有那个，对，所以大家就不会特别去。每年万圣节都很棒，对，真的是好像走到哪都会有。只对尤以的打扮感到不好，就那个你说那个旗袍吗？但是他们的万圣节就不是那种一定要扮得很可怕，他们也是就很像是 cosplay 的日子这样子。对，这是一个 cosplay 的日子。就是 cosplay， 很可爱。日本最近变装很爱奇葩，因为平常不太会穿到吧。赞呢，嗯，原来 JKT 有推特哎，两个蔬菜，然后跟 Mario 一样是番茄，不是番茄还是可以拌啊，那是甜椒是不是？好像不是番茄，是甜椒吗？红色的。如果是甜椒的话，我会吃哦，所以我可以。像我们会穿和服，和服很好看，只是很贵，我真的是没有办法。下图你想。美度真的耶，大家都很喜欢穿旗袍，美度服。这个是不是在日本很红啊？这是什么 Tokyo 什么 Revengers 这是什么？这是阿尼美吗？这是什么东西？我很常看到就是穿着这种，这种叫做什么衣服？特工服吗？好像很流行啊，最近应该也不是最近。不了，最近特红。对啊，那是什么？那是动漫吗？我印象中它好像是动漫。
得很好笑。漫画后来出动画，跟不上潮流了吗？要健身，我就跟刘晓晴说，还是明天练习的时候，你就穿你的万圣节打扮去练习。他最后选择了高飞。我说高飞看起来不够像装扮，他感觉平常就会穿这个，所以我给了他三颗糖果。他在行动打打杀杀，高飞狗是平常装扮，就是只是颜色比较亮一点的练习服而已。对我来说，没有特别的地方。天蚕说：“我把它给他两颗。”他说：“两颗太少了吧。”颜色就是只是，就是看起来没有什么特别打扮的样子。只有三颗，对，他只有三颗，他只能获得三颗。七本出演飞三颗糖，糖果是没有糖果，我是真的有带，因为他说。我明天就穿什么，你要准备几颗糖果，你看我怎么样，你就给我几颗，这样子，然后我就答应他了，所以我就有带糖果去。然后本来林玉云也有答应他说，好啊，那我带糖果去，结果林玉云忘记了，所以林玉云没有给他糖果。林玉云没有给他糖果。手把狼生日，手把狼生日，生日快乐！你跟那个刚刚也有一个熟悉，哈哈。A K 的糖果是不是自己吃的？我就在猜他应该会忘记，他感觉就会忘记。然后刘晓晴去找。林允的时候，林允就说我，林允就哦，然后刘晓晴就说你是不是忘记？他说对，他忘记了。其实不管他怎样，就给那些两，没有，姑且有带很多的。带了一袋，加一颗没有，因为他跟我撸，所以我就给他一颗，不然他太烦躁。快发了，没有我就带回家。糖果也是贵的，我本来想要买那种可能是万圣节的，但怎么说就没有，所以我就送了普通的那种。普通的，但是那个背回来还好啦，不会很重啊。
也就带十几颗出门而已，其实是还好。包包放得下都没问题，对，包包放得下都没问题。如果不想带回去，我就会想办法分完。但我想说算了。考虑到包包的大小。买五能抽到自己的半身，他说还有买，下午好，下午好，是12月的圣诞题。跟我同一天买是吗？林一那张五单身血是中，我中的是林婷丽的全身。那个圣诞厅介绍文是要自己想，对，介绍文是自己想的。那个什么设计理念，那个叫做设计理念，我们的设计理念。发现没有什么好滑的，我怎么滑来滑去就是万圣节的 INI。有啊，这都教了吗？我教了，大家不要这么不相信我。颜色由来，上脚了，我刚刚不是说我上脚了吗？我不是说我已经上脚了吗？瞎画的就很好，很多画笔贡献生命。我画的这么痛苦，大家应该要支持一下吧。真的是画很久哎。坤坤没有在听，坤坤没有在听，坤坤都没有在听。坤坤这个画风很好看，我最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获得了 iPad， 然后我就
我不是获得了这个币吗？然后我就开始很常去看人家画画，我就很喜欢这样。比如说我这样看到一张画画，然后就把它放大，然后开始看的那个线。这是我最近的习惯，我最近看到就会很想放大，我看到怎么上色，但我有看没有懂。就是有看没有懂，就是很好看欸，但不知道他怎么画的。真希望有影片，真希望他有影片，至少我可以学一下嘛。可恶，就很想要一下那个他的那个线的笔刷是怎么刷，就这样粗粗的粗粗的感觉。照着线条描，不会照着线条描，但是就是会去看人家怎么上色啊。因为怎么说，我这个人没有什么特别的，我没有固定的上色方法，我真的就是这样摸，就看人家哦，觉得好像蛮好看的，然后就会这样放大这样看，放大看大概怎么画的。所以我这个人，所以你就会看到我每次画出来的东西都长得不太一样，就是大概就是这种。你想，我去摸索人家上色，就是你看他就没有涂什么特别的颜色，没有，就是同一个颜色，粉红色加白色，有吧？然后还有那种渐层的，像那种有渐层的。建成的那个有点太高难度，就学不太来，就放弃。直播画图，看像这种，那就是学不来的那种着色方法，看起来就很难，就是有看没有懂。这很厉害，伊塔普里。直播画图，好可爱哦！它真的很可爱，那猫咪真的很可爱。很可爱，很可爱。为什么我家的猫就不讲？算了啦，算了啦，网状渐层哈，那也很强哎、欸，再不来，我们就看看就好，看看就好。我已经不期待，我不期待我画出来。不然我就是到处去看人家的 T 恤怎么设计，直接喝完走，他才不管你嘞！玩玩别人家的就好，自己养的都不太一样。这是送给刘晓晴的生日礼物，睡衣嘞。我也不知道他长大变成，我就是很喜欢去下载人家的那个周边产品的图。对，你有看过这个吗？我有分享过、啊，这个报纸很厉害，它照到光就会变彩虹，有没有很厉害？照到光就会变成彩虹，
有分享过，有。那哦，那可能下面的都分享过了。最近就是很常看人家的作品，看人家的 T 恤都怎么设计。不指定开到01吗？那看来以后要不指定。不行，大家，你好歹也指定一下成员。iPhone case， 咖啡汤布拉。其实我觉得杯套是件，是杯套吗？杯子真的是不实用，对我来说。嘟嘟嘟嘟嘟嘟。杯子这种叫做什么随身杯吗？还是什么？我真的是不环保的一个人，所以不会用随身杯这种东西。杯套我会用，但是不是有那种咖啡的那种纸杯的杯垫？杯套那个我就不知道那个要干嘛。不同店杯子大小差。通常手摇杯都差不多，除非你买小杯。杯套。嘟嘟嘟，天天。好想要出这种贴纸哦，看，一包贴纸。虽然我也不知道可以贴在哪里，但是就是想要有贴纸。我想要贴纸，虽然没有地方给贴。其他就还好欸，那种扇子啊、胸章啊、立牌对我来说还好。贴在安全帽上。出了就有地方贴，每天都男生提着饮料杯，大家都用手拿，是不是？贴在日记本，哦、嗯，啊 ，clear case， 放卡的吗？什么？那个卡套。出一本日记本，有人会写日记本吗？日记本还在我的抽屉。哎呦，他在动没有？这个真的画的蛮好看的，很烦欸，一直打开，这很好看欸，是为什么？还是因为他画的是男生的关系？现在 iPad 写一写就好 ，iPad 直接写，是不是？打开档案直接写。我画男生就好看，不是，我是说他那个画风是不是因为他画的是男生？他如果画的好吧，应该不是，应该不是。不是，我觉得就是他的画风是我喜欢的画风，以外没有任何原因。有了心。
我觉得现在还可以用纸画画的人很厉害。用过电绘，我就回不去纸了，你知道？很厉害啊！可是纸画的真的就是句句，画错就是句句了。嗯。SKE， 对，这是 SKE 的歌。因为删除很简单，删除很简单，复制贴上，这样放大就放大，缩小就缩小，推一推就推一推，有很多方法。上色超方便，超方便的。上面不错呀，可爱哦，鸡。也不是一次就成功，用纸画上色。你真的是要很专注在那个画上，不然真的是很容易就会一个晃神就会完蛋。居然要五点了，这时间居然五点了。等一下去找我的笔了，我的笔刚刚飞到我的床下面了。专注的表情，专注的表情。对，我们明天要去球场哎、欸。交隔离区块，避免画错。度过一天，对，我今天放假。剩到下午就看零食服没了。我现在还没说什么要挖出来，对，我等一下会想办法挖出来的。它就这样旋转，然后就这样进去里面，哈哈，它就这样飞速的进到我的床底下。明天的此刻，希望大家会拍到好看的照片，谢谢。今天怎么没去学英语？今天没有啊，谁去？今天谁去学了？我们是昨天才学，昨天学了一次。今天谁去偷学？没有揪哦。谁去学？没有揪，揪一下。想下班了，不要找我。
下午好。应该是昨天哦。陈思雅还要学吗？陈思雅不用吧，陈思雅应该很厉害，陈思雅应该是我们六个里面最厉害，他应该不会跳错，他怎么会跳错？他跳过第二次了，怎么可能会跳错？他应该比我们还熟悉很多。是啊，是我们队长，怎么可能会跳错？对啊，是啊，说他会加油的。是啊，带我飞，是啊，带我们五个飞。我们一起从零开始。哎，都偷偷点，没有，我们一起。我们一起学啊，我们一起学啊，看着诗雅的动作就对了。我刚才不在同一边，他在西，我在东，我从东看过去，是不是？可以看球迷，很多球迷都超厉害的。我昨天在看 YouTube 的时候，就是我在查那个有什么影片这样子，然后就查，然后就有看到一个，就是都是球迷在跳，我就觉得他们很厉害。我何必这么累，还要看到西边去？我当然是看前，我这边的前辈们，前辈们。看好你哦，期待大家好看的饭牌。对的，请帮我用美图修修推推推推推。啊，我知道你们不会推，可以推推。看球唯一的乐趣。球衣，嗯，我们也希望可以穿一下。嗨嗨，今天的第十名，今天的第十名是茶茶，谢谢茶茶。第九名是叶兰，谢谢叶兰。第八名是法兰森，谢谢法兰森。第七名是林果，谢谢林果。第六名是 Pet， 谢谢 Pet， Pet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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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Pet。推成圣诞老人，今天很可能是头顶视角，头顶视角，那我就放弃你了。第五名是十一，谢谢十一。第四名是花生，谢谢花生。第三名是科技鱼，谢谢鱼。第二名是西西，谢谢西西。
一直是吉米粥，谢谢吉米粥。我在哪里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我在东区，东区在哪里我也不知道，东区在哪里，但他跟我说我在东区哦。拍你们比较快，球场大了。直播辛苦辛苦大家，这是太空宝宝，对，这是太空宝宝。对，我明天在东区，我不知道东区在哪里，但我在东区。东区，开头的艺人也加油啊，对的。奇妙过多，东区101，什么意思？我在这东区，东区，东区是哪个地方？不要太紧张。嗨嗨嗨，不知道明天会很冷吗？球场会很冷吗？二本柱要修了，二本柱是那个会员，什么会员吗？粉丝俱乐部，黄色大区，发现应该还好吧。他是大师的男的，不过我只会难过，没有爱自己的毛巾。啊，那会有风。马达尼，再见，你到到哪里？再见，你到到哪里？陈佩暖暖包有需要到暖暖包吗？应该是不用的，大家没有这么脆弱。我还是可以经那个经历冷的情环境，说不定根本没有这么冷。大家，我要把这颗泡泡跟他说再见了。他已经开始起雾了，我也不知道他有什么起雾，他现在雾雾的，你有看得出来他现在雾雾的？打爆一次，5 4 3 2 1，好吧，拜拜。耶、再见了，我的泡泡。小姑姑，进了 QQ， 进了 QQ。好了，那就礼拜五，明天见，直播礼拜五见。
拜拜，拜拜。